的了，哥们儿？你咋的了呀？今儿我跟你说，指定能蹭到好吃的了。今天我感觉也是，我都饿死了。消气儿就好了。昨天我那小冰给他安排，你看多好，没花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人且挺旺啊！昨天不是说那啥吗？今天又给领了俩来。今天没啥事儿了，可以走了。有人玩了，今天啊，这有人玩了呗？有人玩了。那咱俩带我一个，我没吃饭呢。带你一个。这个是孙明亮，那个就是绯闻女友啊，就是你们。我跟他不认得。俺俩天下第一好。外号高瑶。忙去吧，俺们几个还有点事儿，还没研究完。那这么多人的话，咱研究吃点啥呗都啊？对呀，这不俺仨研究吃，跟你也没有啥关系啊。咱4个吗？你怎么忘了恩人呢？捎带脚给你带一口得了。不是你说你认识这俩人吧？我问问你，他叫啥？他叫啥？从哪儿来的呀？这都是老弟还我的。你还你最开始谁整来的呀？我给你介绍一下吧，来，你站起来。这叫妹妹，这叫薇薇啊，这姐姐。然后那个整菜去吧，人都来了，跟你一点关系也没有啊。吃水不忘挖井人，干啥来着？挺好的，快走吧，一会儿俺们整菜完事你还不合你口，你快去吧。你要这么整的话，我就带点菜来呗，这人还多，你这叫人话，知道不？明白点事儿。你们都等着我，我马上回来啊。一会儿啊。哎，我，孙明亮，菜来了，孙明亮。你搁哪买个马呀？什么马呀？这是驴，天上龙肉，地下驴肉。这不得老贵了，这个1万多块钱呢。这玩意儿花1万多。哎呀妈，这驴皮，我跟你说，这驴皮的话是3000块钱，他懂。驴皮给你俩做点阿胶，回去补一补。咱做貂穿。貂不是用驴做的。驴皮貂吗？没说过哥。来，我给你吧，给。我来。你给他处理了吧，咱好吃饭。那犯法不？那犯什么法呀？那你杀。我不会整，你不什么都会做吗？你不？我没见过这么大，我见过这么大的。你见过都剁一半的那样的了。你老搁这东西横了，你瞅我干什么玩意儿？你整他去！你先把他杀了，我做。我这杀了吗？我整不了。不行，我给你出个招，这玩意儿留过年吃。完，你现在出去买点菜。你看啊，我菜我也买了，人家我老弟也给你整来了，然后菜也到了，你啥你也不中用啊，人你整不到手。菜你不会做，你一天你说你活干啥呢？你搁哪来的老弟？那我去买点菜吧，这玩意儿。你瞅这驴不眼熟吗？大眼睛，长眼毛。你四舅姥爷他家那让我给买来了。那你等我四舅姥回来不弄死你啊？我花钱买的，这都跟我四舅姥都有感情，我弄点菜吧。你给他离远点儿。就。哎，回来，你干啥呀？他带我走呢。你给他带回来呀！你这净扯！我骑你去买菜，你说。啥钱了还不回来呢？不行，咱走吧。走吧。太慢了，这菜。赶紧吃去，走。哎，回来了。这咋的了，哥们儿？咋的了这是？哎呦，你咋的了呀？驴跑了，来撵驴来了。这整这逼样。我和让他驮着呗，我就往他身上一放，他跑了，你瞅辣椒都给我滚出要我命啊！你也真的，你是谁派来惩罚我的呀？你拴死了还管他，还能要你命？他胆儿老小了。我跟你说，问题是他让人驮着，人能干吗？人多少年不干活了，让他整一下子。这虎啊！我试一洗。你不还有睡衣呢吗？换个睡衣吧。服了。你俩真也是的，买个菜买这样。啥似的？他跑，你让他跑呗，还跟着他拽绳。1万来块钱跑了，怎么整啊？你花的啊？那也不行啊！喂，你拽对啊，一会儿多吃2块肉。我转一下。我那傻似的。你那玩意儿要是1000块钱，我都让他跑了；1万块钱，责任太大了。傻子都不中手，都让他干。我合计这有个座驾呗，你这也挺好嘛。明天我找人，我给你送屠宰场去，然后咱烤个驴大腿，做个大驴排。这等不了明天，一会儿吃完饭你赶紧给我弄走，要不我都得活不过他。你就换个衣服吧。啊，咋的了？大门呢？哎呦我的妈呀！一天的我真换衣服，完了家，起来吧，快点吧！哎呦我，回来了，快，又回来了，抓回来了。老弟给他牵后边去啊，找个接着地方给他。
绑上，不拴门口了，拴什么门口？拴门口，赶紧。整碗吃那手。这回咱指定能吃完饭了，消停吃饭了啊！我给你整。这驴买好啊！它好吃啊，主要是。做饭吧。做饭一样一样，放心吧，都给你们吃红鱼桌的。哎呀，不，它怎么嗷跑啊？越跑越快呢？那玩意儿啊！他本来不害怕，那铁棒子地下落着，啊，哗哗的，他和谁追他打那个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我电动车，你不换个衣服啊？啊，你不换个衣服？换衣服不也实吗？我做完饭再换。你看妹妹给你打伞，看见你呀，你好好整呐，别因为这个有一些小插曲的话，完了影响了心情，然后耽误了菜的口感哦。你放心吧，我能整上我都老庆幸了。等待。你这是今天是疯狂展示啊！看到男人的勇猛没？跟驴干。青辣椒榨菜。有些人永远在憧憬，却只差一步距离。妹妹，微微，尝尝来。哇，好好吃，好吃不？好好吃了，真会做饭，是不是？太好吃了。嘎嘎的哦，你那么瞅干呀？来，不走小宝贝。对，一路均沾。哎呀，这开吃了吗？这不。给个下肉土豆。10分钟开饭。好透了这个，就这汤拌点大米饭都行。走，吃饭。这是最快乐的时刻呀！来吧，喝点吧。喝点吧。今天必须得喝点，差点命都没了。这给这几个人造的，你是。老亮跑的比那驴都。平常俺们嘛没有这么危险，就今天整的玩意儿整的有点悬的愣的。先整一口呗，整一口来。为了我们的活着。你刚回来那功夫给我吓一跳啊！就你那出造的，还有你，鞋都跑飞了。你也没比人好哪去。你们没看着。哎呀妈，没看着不算。这玩意儿真香，是你家那味儿不？嗯，好吃好吃。脱骨了啊！多少年没吃到这玩意儿了？ 20年了。江苏有吗？没有。今天是真的。好吃不？嗯，好吃。我干了，你们随意。整一口来，别光顾吃。来，来，那不，大点口啊！想吃这些东西了，就来，来。见外，这就是你们的亲哥哥，异父异母的亲兄妹，你们都是。叫哥哥。哥哥，大哥，拉倒，可别整那个哥这。整一个。整一个呗。哎，还使那骡子都跑了，带个铁棍子跑了，没看着啊？你天真，你是真能给我找事儿的。哎呀，我的妈！喝完这口的呗。来来来，那也行，来吧。带铁棍子呢。啊，没事，窗口有，一会儿给他设卡了。走吧。你去吧，俺们吃饭了。